由于公园内有着一只大乌龟雕像，因而被昵称为乌龟公园的龟山中正公园，原本是有着30多年历史的老旧公园，在近年经过市府翻修之后，不仅设施大翻新，变身亲子共融游戏场，成为许多家庭带着孩子们出游的好去处，同时也是许多民众带宠物散步的地方。因此近来在地里长便向市府争取，年底要在公园设立宠物专区，提供饲主座椅休息区和猫狗喝水的地方，借此分流人群与宠物，降低彼此发生冲突的可能。那么呢，今年呢，预定在年底之前呢，在我的这个左手边这边的那个草地上的空地呢，我们准备增设这个宠物专区。那个民众呢，他们养宠物的这个比例呢增高，而且呢，他们都会来这边散步，顺便带宠物过来。那因为我们这边有很多的这个儿童的游乐设施。那小孩子呢？他看到狗呢，他会害怕。所以我们增设这个宠物专区呢，让宠物集中在他有他自己的专属的这个活动的区域。那我们在宠物专区里面呢，会增设这个宠物的饮水设施，那也会增设一些这个休闲的椅子，让这个宠物的饲主呢，可以在那边休息，然后呢也可以直接来看到他宠物在那边活动的状况。位在龟山区金钟里、丰福里与龟山里三里交界的中正公园，在历经市府整修之后，除了串联南崁溪河滨自行车步道，方便民众运动，中间的沙坑与溜滑梯设施也让孩子们玩得不亦乐乎。不过里长也点出，公园却没有友善长辈的体健设施，因此接下来也将争取在步道旁增设，让长辈们来到公园也能够活动筋骨。因为现在呢，目前小朋友的游乐设施大概经过3次的改设以后呢，那已经趋于完备。那我们未来除了刚刚所讲的宠物专区以外呢，那我们会再增设老人的运动器材。老人运动器材呢，预计可能在明年明年会陆续来增设。从老旧没人敢来的公园咸鱼大翻身，现在每到假日，中正公园都能涌入许多人潮。在地里长期盼透过各项改善工程，打造中正公园成为真正的乐龄公园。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。